噻，你带我来的哪呀？到了，你张嘴。你要干嘛？哎，叫你张嘴你就张嘴嘛。怎么这么酸啊？你乱讲，我这个怎么就是甜的？你自己就知道是红的，喂我就喂青的。来来，你吃我这个。你吃过的我才不吃呢，狗都嫌。说吧，今天又想拿杨梅做什么？我想吃冰点杨梅。真的是服了你了，赶紧摘吧。好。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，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。好甜。哎呀，怎么样，刷到没有啊？好像扭到脚了。来，我背你回去。不行，我们才摘了这么点，你再去摘一点。又菜又爱吃，我真是服了你了。快去快去。你待着别动啊，我再去摘一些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。珊珊，摘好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好。来，上来。脚还疼不？哎呦，好疼啊！你这样说我就把你丢下去自己走。是真的疼吗？相思啊，你们俩感情好啊，走路上带我喜欢哎。哪里啊？珊珊摘杨梅扭到脚了。是啊，猴哥吃杨梅。这果然真甜。猴哥，多拿点。不用了，你先把珊珊背回去吧。好，那待会来我们家吃啊。好。你先坐着休息一下，我做好了叫你。好，记得多放点糖啊。知道了知道了。摘回来的杨梅洗干净，把蒂去了。洗好的杨梅倒锅里，倒糖，再倒纯净水，煮好了装出来放凉备用。放一边晾凉，放凉的杨梅分装到小碗里。盖好盖子，拿去冷冻。冻好了，拿出来。珊珊，来吃你的冰点杨梅了。来啦！啊，好冰好甜啊！下次想吃直接点，别搞这么多套路。蒙着我眼睛，还以为要给我惊喜呢。这个杨梅这样做真的好好吃啊！好吃也别吃多了，杨梅吃多了胃不舒服。那你把我这碗也吃了，为什么别找我啊？知道了知道了，那我少吃点就行啦。